冰箱里边有点小排骨啊，今天简单的补一补啊，来一个普普通通的铁锅炖啊。这是我珍藏的小五花，在微波炉里边解解冻啊。咱们把这五花切成一小瓣，然后给它切成这种小片儿。 再整上一点姜片儿，接下来咱们把排骨给它焯一下，锅里边稍微来点水，水微微开后啊，咱们把这排骨啊给它捞出。 准备点五花，下到锅中，然后把排骨啊下到锅中，简单的把排骨给它煸炒一下，煸炒差不多，炒香以后啊，再来点这个营口大酱，放点生抽，继续啊，咱们把酱给它炒香。 然后葱姜下到锅中，继续简单煸炒一下。然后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水，8角桂皮香叶、高丽头，再来点老抽调一下颜色。盖盖，咱们全程小火啊，先给它咕嘟半个小时啊。准备小块土豆。 整点小豆角子，40分钟以后啊，咱们来点小蘑菇、豆角和土豆，然后咱们给里边来点小粉条，盖盖，小火啊，咱们再给它咕嘟半个小时，然后准备点尖椒和蒜末啊，下到锅中。我发现这豇豆啊，不能长时间久炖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挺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啊！简简单单家常菜。今天这小排骨可以啊。来一块这个纯肥啊，
这小排骨太烫了，咱们整块小蒜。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；吃肉配上蒜，给个神仙也不换。哇！这大排骨啃着太带劲了。哇！再来一块小纯肥。这黏黏糊糊的拌米饭，这是我的最爱。上次做了个羊肉抓饭失败啊，我的心情非常的无奈。但是人生啊，总是论成败，人生豪迈，大不了从头再来。所以我决定，老丈人啊，送来点小羊腿肉啊，咱们今天把失去的一切再给它拿回来。羊肉先给它洗一下。老丈人已经提前把这个骨头拿小锯子锯开了，我直接给它改刀就 OK。然后咱们啊，稍微来一点点胡萝卜，
咱们把胡萝卜啊给它切成这种粗粗的细条。接下来准备2个皮鸭子，是白皮洋葱啊，咱们给它切成小细丝儿。OK， 一切准备就绪啊，咱们先炒制一下洋葱啊，这切洋葱啊太费眼睛了。接下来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油，油温4、5成热啊，咱们把切好的洋葱下到锅中，稍稍来点盐。再给里边来点这个孜然，准备好的胡萝卜啊，闪亮登场。把胡萝卜充分炒软，炒制中途啊，咱们来点这个1克拉以上的冰糖，因为1克拉以下的啊都是白砂糖，就这个相当带劲。好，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水。咱们开锅先给它炖一会儿，然后泡下米。咱们给里边来点这个大米，然后给里边稍微来点水啊。咱们把大米啊给它泡上20分钟，现在整个状态特别黄啊，全程小火啊。咱们把这个泡好的大米啊，它倒到锅中，然后均匀的给它铺到锅中，然后咱们给上边来点这个葡萄的干干。小时候老师跟我讲啊，这个书读百遍，其义自现啊，但是有时候不太理解，其实就熟能生巧啊，多做几遍啊，你的思路啊各方面啊就完全打开了。哎，接下来盖盖儿，咱们再给它焖上20分钟。又回来了。这盘给毛豆啊，毛豆说要过来。哇呀，今天这个还算成功啊。相当完美。咱们这个甜味略重啊。我以前不爱吃带甜味的菜，但是现在超爱吃。吃着味道不赖。比起我们本地的炖羊肉拌米饭，我觉得真的各有千秋啊。
盖点这个小榨菜，今天盐好像放少了。它底味不足啊，底味只有羊肉的香味儿，还有淡淡的甜味儿，但这个其实也挺好吃啊。但干吃主食不弄点配菜，总觉得差点意思啊。这盘底的一层油啊，但这香味也非常让人上头啊。哇，碗底全是油。贵州的小伙伴留言想看贵州的地摊火锅，我可以给你安排。有个硬菜啊，我得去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哎呀，我这手破了，这能不能看见？这响指都没法打。还一会儿，接下来就是撇浮沫，小点儿。啊，这火是不是整小点儿？装焯水就差不多，是不是？重结算拿来了。再拿油润出啊。
勺酱油是吧？咱们先来上小块，直接来上小块。你别说啊，蛮烂乎的。我头一回试这个分割出来，这个牛头分割开了。对，效果还蛮不错的。它这个料汁儿，他们家这料汁儿属于放了很多小米椒啊，有点厉害，有点厉害。说实话，这个牛头做的相对来说比我的话，跟我做的差不多，但色泽上应该没我的好，没炒糖色。来一块这属于后边肉啊，它这肉有点瘦，你别说啊，还吃着蛮过瘾的。这蘸料多少有点辣，这小米椒的这个炸裂程度啊，逐渐显现出来了。哇呀！我跟你说，这个唱热上了，别到点搁不动了。跟你说，是刀不行吧？这刀还可快了，刀和酱油可快。有咱们的一个小伙伴想看台式卤肉饭，市场上买14斤五花肉啊，今天咱们好好的给他吃个够。咱们先把这个五花给它拉成小块儿。猪上边这层皮还没退啊，老板啊多少是有点粗糙了。先把五花下到锅中，再给里边稍微来点水。准备2个小香菇，咱们把小香菇啊给它切成丁，小蘑菇整完不少，把它的根儿先给它去掉。
接下来就是咱们的切小丁丁环节啊，然后准备小洋葱。把上边这猪毛啊，给它留留。然后咱们把焯好的五花啊，给它切成这种小块儿。其实块儿的大小啊，没有一定之规啊，就根据你个人喜好啊。好的美食啊，应该要符合你想象中的样子。切了10几分钟啊，终于搞定了。先把这个洋葱给它炸一下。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油，油温3、4趁热，咱们给里边把洋葱下到锅中。咱们把洋葱啊炸至金黄，然后给它捞出。把洋葱炸至这个黄色啊，就差不多了。锅里边剩点底油啊，给里边来2个八角，爆香以后啊，来点葱姜。简单爆香啊，来点五花肉。把水汽煸炒的差不多啊，咱们给里边来点生抽，然后来点老抽，调一下颜色，然后来点料酒。这料酒有点少啊。炸好的洋葱碎啊，倒到锅中，然后把切好的香菇丁啊下到锅中，然后稍微来点盐，来点水，小火啊，咱们给它炖上1个半小时。1个半小时以后啊，咱们准备点小鹌鹑蛋和2根火腿肠，滚烫的小五花下到锅中，盖上，咱们再给它炖上10分钟。哇天，相当 nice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状态啊，给大家看看啊，颤颤巍巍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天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，哇！先来上一小块儿，再来一小块儿，味道好像还不错。吃肉不吃蒜，香油少一半。味道不赖，但是感觉这次好像那个红糖放少了，要不就是那个红糖质量不太行啊，不怎么甜。这次的甜味啊，出奇的不怎么甜，再来点儿，好 happy 啊！这个肉块正好适合我的樱桃小嘴啊，一口一个。
太烫了。稍微来上一小块，哎呀，这太烂乎了，有时候都没法整，你知道吗？我还瘪。我们来上一小勺。简单，大家来一个小型盖饭。这和在一起啊，别有一番风味。这卤肉饭太下饭了，没吃两口啊，下了多半碗。再把这个小火腿肠来上啊，放小火腿肠啊，这个是属于我突发奇想。一个新疆的小伙伴说我的视频特别的好看，他们全村都非常爱看，他天天在家给我点赞。就是有一点小小的遗憾，他从来没有看过我做的羊肉抓饭。希望我以后努力干饭，不要辜负他的期盼。然后祝所有看我视频的朋友都能月入百万。上次的牛排还没有吃够，老丈人又送来10斤羊肉啊。咱们今天啊，简单做一个羊排抓饭。先把羊肉给它改一下刀，老丈人把羊排都给我剁好了，这都是小金排，咱们就给它把这镰刀部分割好就行。我们2块这个，2块羊排，羊腿啊留着烤着吃吧。切完肉以后啊，咱们切点这个萝卜，胡萝卜啊，把这胡萝卜啊，咱们切成粗粗的细条啊。新疆人民最喜欢吃的就是胡萝卜，应该还有黄萝卜，但是没买着黄萝卜，整了点红萝卜。但我这想啊，这新疆的黄萝卜啊，除做手抓饭以外，平时不怎么常见，不怎么见到它的用途啊，不怎么好切，直接给它劈瓣就完事儿了。那会儿洋葱买少了，咱们来上1颗皮鸭子就 OK 了，因为今天肉也比较少。
成小细丝儿。羊肉抓饭想要好啊，首先必须给它来个煸炒。准备的差不多啊，咱们开动。首先登场的就是咱们的传家宝大黑锅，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油。油温2-3成热以后啊，咱们把这个羊肉啊下到锅中。咱们把羊肉啊给它简单煸炒一下。先把这个奶香味都给炒出来了，咱们给里边来点这个鸡鸭子。鸡鸭子炒软以后啊，咱们给里边来点这个胡萝卜，继续给它简单煸炒一下。煸炒差不多啊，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水啊，然后给里边来点这个孜然，加入我们本地元素啊，来一勺姜面，稍微来点盐。喜欢吃甜的还可以来点白糖啊，咱们盖盖先给它炖上20分钟啊。来点这种长粒米啊。我这是买的那种泰国，据说是进口的香米，咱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咱们先把这些大米啊洗上100遍，然后给它泡上20分钟啊。然后咱们把泡好的大米啊均匀的给它铺到锅中，然后盖盖，咱们再给它焖上20分钟。咱们再给它来点这个小胡桃的干干。有点糊底啊。虽然说有点糊底啊，但上边的还行啊，完全没有翻车啊。好了，大家好，今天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啊！我们吃上一小盘，这个剩下的留给我的老父亲。底下糊了。真的烧糊了。羊肉炖的不是特别烂滑。下次必须得等羊肉炖烂乎才行。我们内蒙的羊肉啊，相对来说比较大一些，比新疆的羊肉炖的时间要长一些。我40分钟这时间稍微有点短。哇！这肉啊，跟皮筋儿一样，根本嚼不烂。哇塞！这米饭不烂，甜甜的。配合这小葡萄干儿，完美。我感觉今天失败的这个原因呢，就是这个锅稍微有点大。哇，太烫！密封性有点差。
不过我应该最近这2天还会再做一次。来吃点肉。应该先把羊肉炖上40分钟，然后再上米饭。这肉太硬了，完全没炖烂乎。兄弟们，今天有多少有点偶感风寒，出去吃个牛肉板面，来到了美丽岛包克图。到了，兄弟们，安徽牛肉板面，从白天看到了黑夜啊！我靠！大碗，你给我来个牛肉板面吧，大碗。然后把所有的菜系都给我加一遍吧。所有的。一样来一个。一样来一个吧。肉那里吃吗？吃，油炸豆腐皮、豆腐干、海带素鸡肠、鸡蛋、香肠、豆花干、丸子。把这个都给我来一遍。这么着，老板，你给我弄那个面细的吧。